扎住。节目的听众也没一定要配合 ，OK？ 如果以后有参加这个活动的时候，啊、一定要我帅不帅？帅！帅然后是违背良心，帅！本周亚军歌曲。
艺舒健的歌曲本周保持不变，排在第六位。啦啦啦，吴建群的歌曲本周排在第五。杨宗纬是那个屋檐本周排在第四。而第三位呢，有秋风泽的五分惭愧。刚刚听过的歌曲是那个老人有在这个那个一个人在发读书，很多苦啊都吃不完了。是光良的这首歌《天地故乡》。本周冠军歌曲。四分钟的吗？冠军。现在才过来让你。Thank you.
没有去过，他都看人家介绍。他的批发要很多外国客来了，我都搞定了。白虾叫什么玉虾？芋头的芋啊，芋虾，它的一只虾哦，它全部包住芋头的嘞，还炸的。它的是不是它招牌虾？那个要定的。哦，芋头包虾。啊，芋头包虾。音乐潮流，流行趋势，星期六傍晚六点开始，不惧日评，爱乐第一乐文化。知道世界上最动听的声音是什么吗？听一听。哇，好好听啊！那这些呢？那哪一炸的呢？嗯？哪一炸的呢？啊，那哪一炸的啊？第一个。每年有800,000多的垃圾流入海洋。Thank you.
在那边比较好哦，然后这边都是万倍嘛。名字你讲order菜了的，那他到先了没？过了这么久。
进口铁站走。没走错，但他从那边红灯进来，我自动带你。想讲，过了就到那个夸张那边了。我录用完，怕了没从那边进啊，刚好。所以他是从那边进啊。他有没有讲啊？就从这边起来，从头打，你四步就可以了。